到沙天呢，边工作边解这一个旅人的任务。我今天都在努力的解旅人任务，虽然说大家都已经在打这个斗技大会了，但是我已经解了很多的旅人任务哦。那现在是凌晨三点半哈，那真的没办法，因为呢再过三十分钟就要更新了。那我今天还有一个每日任务没有做，就是这个讨伐的任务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我现在在的这个位置，我们从大陆地图上面来看哈，我现在是在这个克拉古斯比亚哈，大概是在这个位置。那这一个呢，已经应该是说目前所有的城镇都开了高级讨伐吧。然后呢，我们看哈，我现在在的这个位置呢，对应的这一个高级讨伐是在这个地方。我们点讨伐委托，高级讨伐委托哈，是在这一个点哈，74级的，之前最多只有到72级嘛，那现在一路开到了这个80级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我现在在的这个点，这里是贫民窟哈，贫民窟呢这边有个老人。这个应该就是力战 NPC 了，但是你现在还不能打。虽然说你已经可以打这个，虽然说我现在我已经解完了，我已经可以开高级的这个讨伐委托，但是呢，我还没有通关过哈。那这个力战 NPC 应该就还不能打。那我们来试试看哦。这个它是名声的哈，正好我有好名声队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说我的好名声队要不要做一些调整？340哦，这个515哦哈，然后。这一队我稍微调整一下好了，诶，说不定我可以抽到600诶，试试看哦。不只要好打齁，然后呢看一下哦，不行诶，因为伊利斯的话哦，我没有伊利斯还不行诶齁、哦、西斯科特我可以换掉啊齁、哦、西斯科特只是纯粹好用诶，名声哦，我还有罗迪恩齁、哦、那些的，有没有什么五星的角色啊？三星就不要上了齁、哦、因为那个导师很珍贵，我看一下、哦、不然来一个阿兹莱特好了、哦、阿兹莱特正好还差一些些可以升到65级哦。65级的话呢，四星的角色可以再点一点那个影响力哦。好，那我就选这个样子、哦、这样子凑够了吗？好、哦、我们确认一下、哦、好像还差一点点诶，看看哦，高级讨伐委托74级的开始准备，诶，还不够，575还不够哇，那怎么办？还是就放弃了齁、哦、还是我上一个也是120的角色。好好好，我再上一个120的角色好了。好，我再上一个120角色，那你就不上了。那我就上谁咧？上120的，上个米娜好了齁、哦、米娜的话是扇子然后还有光哦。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应该够了齁。不过呢，这两个都是比较弱的，所以我稍微换一下队列哦。我把米罗德换到这边来好了。好不好？这样子大家互相 cover 一下哦。尼可拉哦。尼可拉。好，随便。齁、哦。好，调整完毕。然后确认一下大家装备怎么样。好，差不多都有60级哦。OK, 那我们就这样试试看吧。现在几点？ 3 点34分哦。好齁、哦、希望来得及打完哦。好 ,635 哦。抗路怪鸟。剑。腐散。啊，不管。直接打。好，希望可以在30分钟之内解完，然后呢 ,4 点再继续接。没有啦，要睡觉了齁、哦。好，这边还是有只猫咪哦。74级的猫咪是什么样的猫咪，来看一下。哦，也是一样的猫咪哦，等级不高的猫咪哦。好，我们要利用那只猫咪来回血哦，所以说这个猫咪是最后杀的。哎呦喂，地图好大、啊！好，先解这一只啊，真的是鸟鸟呢，残忍的怪鸟。哎呦，有两只哦，哎，还是本来就两只啊。随便哈，我们直接大招都直接打出去了，光明魔法，来找弱点，不怕短剑。哎呦，我太多盗贼了。啊，还好，怕弓箭。哦，怕光。来，大哥哥补血喽。补血没有用啊，我跑到后面去了。好，我们继续下雨喽。然后呢，这个扇子，物防提升没有用。啊，直接开咒了啦，齁。我看一下齁，闪光之师，好，就这样子。
下雨喽。哦，雪不多，雪不多。哎呦喂，你们力战之功的攻击力超级强啊！给我一个金印吧。这是高级经验石。好，我应该还可以再打一场。还先不用回复我。鸟类好像都怕弓箭诶，齁，鸟类好像都怕弓箭。试试看哦。双重炸裂。箭雨风暴。只是这很耗那个 SP 哦。哦，怕短箭哦。啊，不怕弓箭啊，惨了惨了。不怕弓箭怎么办呢？三连斩怕不怕？哎，我用抢夺的帮大家补个血。哎呀，才吸一点点血而已。阿里嘎多。然后来个破风之死，天上飞的应该会怕风吧？怕扇子吗？呼叫林德，乱舞。哇，你也不怕风哦？呼叫林德，哎，大猫咪。哎呀，怕扇子啊！哇，哦，就挺啊。好，硬刚了，硬刚了。哎呀，我的菲欧尔哦，我用了30000的那个引导石碎片换了一个那个雷剑将圣印吧，哦，金印哦，那把所有四星的这个导石哦，可以提升等级上剑的全部都吃光光了。这该不会是最后的 boss 吧？ OK， 不是哦。好，不知道他怕什么，这个攻略网站都有齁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就随便乱射，随便乱试吧。哦，怕短剑，太好了。我的这个尼可拉四次。哦，扇子也怕。哎呦喂，你怎么都打一只啦。啊，躲到后面去齁，你去补补 SP， 补补血。这种敌人应该是不怕弓箭的，啊，来一个暗冲，好，再继续这样子攻击哦。哦呀哦呀，哎，都破了哦。哎，好。乱舞 MAX， 来换个位置。哦，你也怕弓箭哦？看来我这一队的话，这个组成的话，蛮适合对付的。然后另外呢，这边获得的这个材料，感觉上是做新装备的这个材料。那至于说新装备的话，那应该是要推主线哈。推主线呢，就会有新地图，然后新的敌人，那就有开放比较高等级的这个装备。所以其实我觉得应该是先推主线才对。不过呢，我就是那个怎么讲，那个塞拉斯老师没有抽到，所以呢，我想要先解一些这个旅人的任务，然后呢再撸一点点红宝石，看看有没有机会抽到。啊，不怕弓箭。嗯，这样枪也不怕。哇，怎么都不怕啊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三连斩！哎呀，那你应该会怕短剑吧？活力抢夺。我敲你一下好了。啊，短剑也不怕。哦，这个是怕剑哦。哦，就挺矮呢，哦，那换个位置。既然你怕剑的话，我的林德应该是可以用这个扫荡才对啊。不要用三连斩，三连斩太贵了。
对嘛，很少嘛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这一只那个大猫咪是很聪明的，它会针对敌人的这个弱点。哦，如果说敌人弱点是枪的话，那只大猫咪它就会使用这个单体的枪；啊，敌人弱点是剑的话呢，它就会转成是这个很少的剑哦。大丈夫，没有大丈夫，快挂掉了。好，先这个样子。嗯，补血，摆一个很大的架势。你是想干嘛？我应该可以不理他吧。好，结束了，拖太久了。现在几点？3:41，好，3:41了。这最后一次了，我们要去打猫咪了。OK， 好，看来是可以在15分钟之内搞定。好，纯粹只是为了解每日任务啦，因为那个每日任务有一个是讨伐的。虽然说你只要解完9个任务就可以获得5个红宝石，不过我都会把每日任务解完哦。好，这边的话就放松心情，大家慢慢回 SP 哦，准备迎接最后一场战斗。好，这边敌人不会跑掉，所以我们可以慢悠悠的打。不过高级讨伐怎么会配这么低等的猫啊？因为像普通讨伐还有机会出现两只50级的猫、哦、我记得我打那个60级的普通讨伐，它有出现过两只50级的猫，虽然说不是55级，但是两只50级其实也有个20万的经验值哦。但这三只加起来的话好像就5-6万而已吧。啊，我后排的 SP 越补越多了，赞哦。开始补回来了。好，够了够了够了。哦，这个小猫咪的血量也是很多的呢。好，来看看这个经验值多少。哦，66,000。好，这边什么呢？天启之圣印吗？欸，真的欸，才一个而已。好，收尾了，最后一次 BOSS 了。所以我在想啊，这个第一次通关齁、哦、这个城镇对应的这一个高级讨伐之后呢，那个城镇的力战 NPC 应该就可以开启去打咯。好 ,Last,残忍的，哇，这个名字好长哦。残忍的阿伊洛鸟异种，好，试试看哦，看你怕什么。敲你一下，哈哈，不怕短剑，怕弓箭。哇，有没有痛啊？痛啊，痛啊！啊，没关系哈，我们就把你给牺牲掉，然后弓箭嘛，对不对？扇子怕不怕啊？扇子不怕。这么快就摆一个这么大的架势哦？好，没关系，我还是慢慢来哦。这样就可以破了嘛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是在试你的这个弱点，不要急。剑也不怕，光也不怕。好啦，收尾啦，再见咯。20，然后彗星之死，这一招威力很大。18000。好，过关了。白冰晶，好，白冰晶。
来哦，开讲了，开讲了，开讲了，每天最期待就是这一个。好，这么多金导石。哎，哇，天启之印哈、哦、啊！我到现在我还是没有开到金印哦。好啦，没关系啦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励志 NPC 开启了没有。好，等一下哦。哎呦，有没有看到这个 NPC 哈、哦？原本是白字变红字喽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每日任务先领一下、哦。哎，领完了，好 ，complete， 好，这样子，好，那我们来跟这个 NPC 讲话哦。哎，有没有？好，这个就跑出来了。OK， 好，可以打了哈。这个是力战的短剑，哇，这个是盗贼很多哦。看来我们要撸他撸很多次哦。好，那这影片就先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呢，最后面呢，我们来抽一下哦，慢慢的撸，慢慢的撸哦。塞拉斯慢慢撸，我的这个免费有173，所以我可以抽个五次齁。好，我们就抽个五次吧，希望五次出个奇迹哦。来，慢慢抽，慢慢抽齁，我现在就是这样子慢慢抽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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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可是这是四星的光，这四星的光卡米拉啊，我现在会看了。我那一天，我那个上一个影片啊，氪了400多块钱，然后十连抽，啊也是这样的光，然后一下太兴奋了，没有注意到那个不是五星的光了。哎呦，好，这个就直接跳过了。哎，好，虽然说不是运出来，但是3.5星也没关系，反正那个我已经有四星了。引导石还是不错的。好，第三抽、哦、不错、哦，两个都是引导石哦。好，也是没有发光哦。好，最后两抽，影片的最后两抽，看会不会出奇迹哦。我塞拉斯已经抽了好像60次了吧，加氪金10次哦。好，倒数第二抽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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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有没有黄光啊？好，我们点点看哦，黄光拜托，黄光啊，没有啦。哎呦喂啊，真是。好啦，最后一抽啦，最后一抽啦。啊，我不要用那个付费的红宝石。好，最后一抽，最后一抽。没有的话我再继续解这个旅人任务。我先把所有旅人任务全部都解完再开始解主线哦。啊，没有。阿兹莱特。阿兹莱特。不错哦。我好像阿兹莱特，我想要给他升到65级哦。好，抽完了齁。那我就把我刚刚那个阿兹莱特升到65级，等之后呢，他可以再多升一些影响力哦。阿兹莱特，正好64级哦，突破，突破了齁。好了，到个66级啦。OK， 好，那影片就到这个地方啦，谢谢大家观看，那我是阿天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